这些运动员，我再告诉你一遍，是挣不了多少钱，真正的拿奖金、拿工资、拿那没有什么钱。我们是为什么有钱了？是职业化了。足球俱乐部虽然是给职业，他到俱乐部了，是在地方上参加全国的职业联赛，足球的职业联赛以后，从俱乐部那拿了好多的钱了。跟这个国家，你要是说在中共的体制内，你再牛逼，打得再好，你都拿不到钱，因为他的钱都被国家给拿走。你个人没有职业联赛，你参加的比赛屈指可数，工资就这么多，对吧？他们如果没有最后说职业化，没有，他们就靠什么？奥运会我拿了冠军，回来以后国家给奖励，所谓各个企业啊，给这些人，哎，这个给套房子，那儿我又说有的兑现，有的也不兑现，对吧？是中共的体制内的这些东西，感觉你说运动员很可怜，因为你只有在短短的这种运动生涯里面，就是10年、15年撑死。